做韭菜盒子时，有人用开水烫面，有人用凉水和面，其实那样都不对。今天就把正确做法分享给大家。做出来的韭菜盒子，个个皮薄蟹鲜，即使凉了也不硬。先来和个面团，大碗中加入300克的普通面粉，再加少许的食用盐，增加面的筋性。用筷子搅匀，再分少量多次的往里面倒入40度左右的温水。很多朋友做到这一步的时候都错了，有的是用凉水和面，用凉水和面做出来的菜盒子会发硬，也不容易消化。如果用开水烫面的话，那样就失去面的筋性了，而且和面的时候非常容易粘手。正确的做法是用温水和面。我们用温水和面做出来的菜盒子，吃起来口感不软不硬，即使凉了它也不硬，特别的柔软好消化。水我们一定要分少量多次的添加，水的量大约是190克左右。最后用我发财的小胖手把它揉成一个稍微漂亮的面团，看一下，刚刚揉好的面团是很难揉光的。然后上面盖上一个盖子，放在这里给它松弛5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再把面团给它揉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经过松弛过后的面团很容易就揉光了，随便揉两下变得特别的光滑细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，放在这里再给它松弛30分钟。下面准备一把韭菜，提前给它洗干净，控干水分，放在案板上面，用刀把地下的这个老根给它切去不要，接着再改刀给它切成韭菜碎。韭菜切好之后装在一个大点的盆中，韭菜切好之后先往里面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锁住韭菜的切口处，形成一层油膜，用筷子把它拌匀，这样韭菜就不会出水了。搅拌均匀之后开始调味，加入2勺鸡精，1勺13香，其他的料都不需要加了。然后用筷子再次把它拌匀，搅拌均匀之后放一旁备用。再准备一个小碗，打入3枚鸡蛋，用筷子充分的给它搅散备用。松弛好的面团不需要揉，直接放到案板上面搓成长条，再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。案板上面撒入适量的干面粉，把取出的剂子切口处朝上，用手轻轻的按扁，再用擀面杖上下把它擀开，最后把它擀成像视频中这样一个圆形的大薄片就可以了，厚度大约是0.2毫米。中间放上我们的韭菜，大概3勺就可以了。放进来之后再用勺子均匀的给它摊开铺平，边缘给它留上1公分左右，不要给它摊到边。再把我们打好的鸡蛋液给它淋上来1/3，上面再给它盖上一片我们擀好的这个面片，用手轻轻的给它按压，接着再给它捏个花边，这样不容易露馅，而且做出的美食造型非常的漂亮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样一个生胚就制作完成了。下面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倒入适量的食用油，再用刷子给它刷匀，再放入我们做好的韭菜盒子生胚，表面再给它喷上适量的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盖上盖子，开中火烙2分钟，把底部给它烙至金黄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，烙至韭菜馅饼表面微微鼓起，然后用个铲子给它翻过来煎另一面，看一下，颜色金黄诱人呀。继续再煎2分钟，把另一面也给它煎至金黄酥脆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，哇，真的是满屋飘香啊。然后再用铲子给它翻过来看一下另一面，哇，另一面的颜色也是非常的漂亮。我们煎至所有的韭菜盒子两面颜色金黄酥脆，像这样就说明可以了。然后给它盛出来装入盘中，所有的菜盒子全部烙好之后，我们就给它摆到案板上面，大家看一下，一张比一张漂亮，晶莹剔透的，能清楚的看到里面的馅料啊。然后再用刀给它切成小块，这样可以方便食用。
好了，这样我们美味的韭菜盒子就制作完成了，端上桌就可以给家人美美的享用了。大家看一下，颜色金黄诱人，韭菜颜色翠绿不变。打开之后，一股浓浓的鸡蛋香加上韭菜的清香味扑面而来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因为我们打入的是生鸡蛋，比炒熟的鸡蛋这样吃起来味道会更加的鲜美，个个皮软馅香，既不破皮也不露馅，非常的好看又好吃，大人小孩都特别喜欢吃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做给家人尝尝吧。因为我们是用温水和的面，即使凉了它也不硬，非常的柔软好消化，当早餐当正餐都是非常的不错呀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韭菜盒子的正确做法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